赛马上开始。好的，比赛正式开始。CBA 全新黑科技5G 云观众加云包厢在咪咕视频 APP 独家上线。再分出来，我们看陈俊的外线啊，三分球。吉普森啊，这是开场第二次持球吧，应该是。好，漂亮的传球啊！那个给的好啊。啊。大鹏的转移给到弱侧，运一步之后的出手啊，这个球给吉普森是比较舒服的。拉开，又是一急停，这个停的真急啊！啊。我看场面还要上李慕豪啊。嚯，好球！我们最近一个三分，大个子拉出来位了啊，防的不错啊。嗯，孙彪还真是没丢啊，没丢，一直罩着。但是，哎呦，刚才还是没调整好啊。最后这一波被方卓给溜过去了。摩尔来对，方硕。哎呦，啊，车天上来这两分非常不错啊，两个了啊。摩尔又进去，左路二加一，厉害。哟，摩尔又摆脱了，摆脱一下，哎呀，想往里钻，这钻到自己人身后去了啊！吉普森啊，轻松两分得手，反击的机会，摩尔一打三，千里走单剑过来之后，还得用左手，必须是左手，都跑到右侧了，必须是左手。方硕，之后哇，厉害啊！进去挑战哈斯，来挑成，走路过来。这个姿势不好投，范子铭投一个漂亮，应该是我记得打到36平的时候，打到平，相当于首钢又打了一波8-0，好球哈，防的不错，就剩3秒了，2秒，只能强行出手了，哦，哎呦，进了，好球，厉害，走路，哇，要一个外线，哎呦，好球啊。这是复制了之前吉普森的那个压哨啊，手递手，哇，漂亮的突破，好球！哎呦，他是想摩尔今天两次了啊，这样想钻过去都被北京队给抄走，这个默契啊，哇，直接是往身后一点，啊，吉普森外线再来一个，来了，摩尔一马当先。面对三个人啊，这球这球让收了，不必要再赔犯规了。对对对对，奔着20分去了，分差。我想知道要再换韩德龙进来，哎，好球，这好球，一个人挡了俩，这下。哦，斯贝斯进去了，2+1，哎呦，哎，不容易哦。哎呦，漂亮，朱明哲又是2+1。这拉车做掩护，摩尔再抢一个，还有啊，这手感上来了，这个。打分，来看这个外线，哇，准啊！来看这次，哎呦，防到位了，还进啊，进了啊！这个人能力追到就剩三分了，再分，哎呦，非常的流畅，刘峰博又冲起来了，哎呦，哎呦，好难，2+1，还打进，好球啊！那边就把第三个暂停给叫了，这就好比是什么啊？这种感觉。关键时刻，霍华德投了一分。哎呀，2+1吧，又一个。这得攻了，没时间了。漂移，哇，真有把握呀，真厉害啊！先确保对方不上分，才有这个进一步追的机会。吉普森直接要三分，想杀死比赛。杀死比赛的三分球，给了一个机会。2秒，哎呦，没机会了。你要2分，那肯定是没机会了。那全场比赛。最终结束102-100，首钢2分。